妹妹失踪24小时后，我劫持了一架民航客机，客机上包含机组人员在内总128人，亲眼见证我组装了一个自制炸弹。我威胁警方和媒体，飞机降落之前必须帮我找到妹妹，否则机毁人亡。民航局所有人跪在镜头前，向我苦苦哀求，登机名单上没有你妹妹的名字，你妹妹根本没上飞机，你能不能放过这些无辜的人？我不紧不慢看了眼炸弹上的倒计时，距离降落时间还剩2小时。如果不想看到坠机事件，就快去找我妹妹。我确定，我妹妹就在这架飞机上。